ơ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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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ơi你就不能争口气吗？哎呀，你这个小屁孩，你最好不要给我太嚣张啊！再来，再来。洋洋，不要太过分了，来。呀！嗨！嘿！嗨！哈！菲菲姐姐，我等着你发球呢。菲菲姐姐，你快开球啊！菲菲姐姐，菲菲姐姐，哎哎，洋洋，小飞，小飞，小飞。您是医生吗？啊，是。怎么样了？幸亏抢救及时，暂时没有生命危险，转到重症监护室继续观察。这个是什么病啊？他的病叫重症肌无力，是一种神经肌肉接头处传递功能障碍引起的自身免疫性疾病，发病率非常低。但是患者因为器官功能的衰竭，所以随时可能会有生命危险，比如重症肌无力会引起肺部的感染，导致呼吸衰竭。用不用做手术？手术效果也不大，这类病呢，它发病的时候早期不易被发现，经常会延误治疗时间。通过对病人刚才病危的迹象可以看出，他已经到了晚期重症肌无力的症状。现在他的各种器官都已经开始快速衰竭，所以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啊。总监，来了，进吧。总公司的授权书已经拿到了。好，你先坐吧。今天的新闻看了吗？伊拉现在深陷慈善捐款危机，已经有很多家公司取消了跟他们的广告合作。我认为现在是收购伊拉的最好时机。伊拉的董事会会在3天后召开，我们要不要在那个时候跟他们进行协商？他们的董事长现在还在医院，能做主的只有他们的主编叶荣轩，但是伊拉是叶家多年的心血，我想叶荣轩不会同意被收购，所以要想收购成功的话，我们还不能太指望叶家。总监的意思是，伊拉能不能被收购，并不是叶荣轩一个人可以做决定的，对吗？虽然伊拉以前在国内是最大的时尚传媒集团，但这几年，不论是销售总量，还是广告额度，都在逐年下降。我相信通过这次的慈善风云，他们内部也人心惶惶，大家都在担心伊拉随时会倒。我们这个时候对他进行收购，对于其他股东来说或许是好事。你看一下伊拉的股权分配，应该能了解到，要想收购成功，最关键的人物并不是叶家。叶家在伊拉股权中只占有35%，其他股份占有65%，而这里面艾佳就占有8%。今天伊拉在股市的表现如何？今天已经跌停。明天开始大量收购伊拉的股份。好。还有艾佳是他们公司的元老，但担任的一直是副手的职位，我相信他心中一定有所不满。如果他能支持收购的话，我相信我们收购的过程会更加顺利。我明白了，
我马上联系艾总监跟您见面。小南，你以前就在伊软，现在我们要收购他们，你有什么感想？我在那里没有什么朋友，唯一的朋友已经不在那儿了。你是说另外一只小蚂蚁吗？那我先去安排了。龙轩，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我带着他来接管伊若，不只是因为对他的承诺，更是要向他证明我一定能够做好，而且做得比他更好。可是现在伊若变得一团糟，他又进了医院，什么都没有做好。对不起，这一切都是我造成的，可是我也没有办法。我爱你，我不想离开你，不想失去你，我只能这样去做。你不是一直想要离开这个地方吗？我们一起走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去法国，我们再也不回来了，就只有我们俩好不好？不要走，不要离开我。不要走，不要走。乔叶总监约我在这里见面，是谈公事还是私事？有区别吗？公事也可以吧。我觉得这里的气氛令人放松，我非常喜欢，而且在放松的气氛之下，人是比较容易做出正确的选择的。我在伊若工作了将近20年，从来没敢放松过，谨慎是我的习惯。没关系的，习惯可以改变。抱歉，我有我的原则。可是你的原则已经越来越没有力量了。你应该知道，伊若近几年来的销售量已经缩水了将近20%，这对一个时尚杂志来说是非常致命的。你们没有其他选择，只能答应我们条件，同意被收购。您是罗登国际传媒的总监，我们只见过几次面，您觉得已经足够了解我了吗？当然不是，我根本不了解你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比较了解人性的，趋利避害是人的天性。你自己也说了，在伊若兢兢业业将近20年，你到底得到了什么？你难道不认为凭借你的能力应该得到更高的职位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代表我们的集团正式承诺，在伊若被成功收购之后，你就是中国地区的总负责人。听起来好像很诱人。你是一个聪明人，我相信在3天之后的收购大会上一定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。总监，小南，看你现在发展得这么好，很替你高兴。人总是要成长的嘛。继续加油。
谢谢总监。走吧。见到昔日故友有什么感想吗？有一点五味杂陈、物是人非的感觉。其实我对伊若的感情并不差，那是我梦开始的地方。只能说时尚杂志的没落是大势所趋，不是我们能够改变的。回去吧。总监，可能您要先回酒店，我约了一个老朋友。另外一只小蚂蚁。其实我对你非常满意了，当然我对另外一只小蚂蚁也很有兴趣。你们会见面的，他比我更优秀。是吗？他是一个很特别很特别的人。好，那我今天就给你一天的假期，好好陪你朋友。谢总监。哎，身为时尚杂志主编助理，咱吃相能不能斯文点啊？如果把你放到国外大半年，你也会像我现在这样的。我太想念中国的美食了。我记得有一次去见销售主管，在路上不知道哪儿飘来的一个特别像小笼包的味儿，我就找啊找啊，结果没找着，我就哭了，哭得稀里哗啦的，眼妆都花了。我太想念小笼包了。哦，一个人在国外是不是吃了很多苦？有苦有甜吧，都熬过来了。乔月的助理，多少女生梦寐以求的位置啊！咱们的小蚂蚁呢，终于爬到时尚王国的最顶端了。小蚂蚁是爬到了顶端，看到了从未看到的风景，可是这份喜悦都没有人分享。有人分享呢，当然是好事，但是你可以看到其他人看不到的风景，也是一种幸运，不是吗？周然，只有你真正为我开心。大家都为你开心。回都回来了，就好好休息两天。我是舍命奉陪啊。如果不是工作的原因，我想我这辈子都不可以再回伊若了，那里有我的耻辱。不过当我昨天踏进伊若大门的那一刻，我想到了你，那里的一切都那么熟悉，让我想到我们刚入职的时候，傻傻的，很天真，很可爱。曾经我以为我可以忘掉这一切，不过现在我才明白，每一段过往都值得被铭记。嗯，因为这些过往才成就了今天的我。小南，你能这样想，我真的打心里为你高兴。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，那些打不倒我们的，会让我们变得更好。对，那些打不倒我们的，会让我们变得更好。对了，你刚刚说你去医院了，是有合作吗？不是合作，是收购。喂，你说什么？Thank you.
了是不是不是时候啊？周然，你干嘛？不想我？想，想死你了。哎，那我不打扰你们了，我回去看洋洋，好吧？好，有什么事情打给我。好，你回去休息一下吧。嗯嗯，梁先生，请放心，有我在。好。你说老天爷怎么能这么对我们呢？老天爷对我们不薄。哎，你说我这个人本来就算有个性了吧，连生个病也这么有个性，重症肌无力听都没听过吧？你呀，都什么时候了还这么贫？拜托，难道要扭曲着死吗？笑着死比较美啊。别胡说八道，你不会死，你会好好的活着。傻瓜，这世界上没有人是不会死的。昨天的两位还瞒住，但我是谁啊？我今天趁他不在的时候直接就跑去找医生，我告诉他我生得清清楚楚的，死也要死得明明白白，究竟是什么病直接告诉我，要不然我就从你这办公室跳下去，当场就把那医生给镇住。医生就没见过像你这么傻的女孩。怎么这么说？哎，那医生才逗我吧，他说你先别急着死啊，没多久了。哪有医生这样对病人说的，真是笑死我了。你也是够坏的，我就刷完了。干嘛呢？快出来，一起吃橘子。怪不得岳荣轩老是教训你，就你这工作效率啊，要是我也把你辞退了。话说清楚了，不是他辞退我，是我呢炒了他。都一样。这不一样，还不是都不在一起了。也对，都一样。嗯，我想去看星星。嗯，不行，你现在还病着呢。不要老是提醒我是病人。不管，今天晚上我就要去看星星，就像我们念书的时候一样啊。晚上下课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在情人路上看星星。我要去看星星，我要去看星星，带我去看星星。好，好。但是你要答应我，只看一小会儿就得回来。嗯。大学的时候，我们总是坐在这里看星星。时间过得好快。嗯，那个时候，情人坡上坐的都是情侣，只有我们两个人，恬不知耻的坐在这儿，人家看我们的眼神都怪怪的。我不嫌弃你就行了。
你还想他吗？该放下的我都已经放下了。你真的想清楚了吗？也许吧。也许。也许就是还没想清楚了。不是啊，我已经想清楚了。我们俩都不应该再走进彼此的世界。只不过现在他家的公司出现了问题。遇到麻烦事是他，牵挂的却是你的心。你要是心里面真的这么放不下他，就应该把他抢回来。不行，他现在啊，都已经有董思妍在身边了。记得大学的时候，我们也是坐在这里畅聊自己的男朋友。那时候还信誓旦旦地说，谁敢抢我们的男人，我就让那个人24小时都睡不着觉。你说那个时候喜欢上一个人怎么就那么简单啊？如果是前几天的我，我会从利弊上面帮你分析，劝你跟顾云飞在一起。但是当我知道生命的终点就在不远处的时候，我才发现人生在世应该要及时行乐，什么事情都不重要，只有爱与被爱才是最重要的，其他都是扯淡。所以你选择他了？我爱上他了。虽然他没有钱，还带着一个孩子，可是我就是想和他在一起。我知道他不会对我表白的，没关系，就我来表白吧。他是我看上的男人，我是不会让他逃出我的五指山的。小飞，你知不知道，在这一刻，我好崇拜你。仅仅崇拜我是不够的，请你仰视我。是不是张鼻孔看着你？听我一句劝，帮他渡过难关，把他追回来。我不想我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看到我最好的姐妹这样委曲求全。我现在什么都不要去想，我就想好好陪着你。你怎么想的那么美啊？我还要把时间分给梁卫的。哎，我的时间不多了，我希望你可以替我幸福下去，这是我的心愿，你一定要帮我实现。望着陈飞的眼神，我只能答应他，但是我自己心里却很清楚，我会去帮叶如雪，但是我绝对不会再走进彼此的世界。
喂，啊，请问是赵忠仁吗？啊，我是梁卫。对，我可以和你说几句话吗？人家就是想在那儿陪你过夜嘛，你怎么能轰我呢？拜托，我是有人陪的，你不要当我破帅哥。好吧，那我把你送回房间再说，行吗？过来，记住，帮他渡过难关，把他泡回来。好，我努力。Fighting！Fighting 啊！这么晚了，进屋睡，进屋睡。今天晚上呢，你要好好睡一觉。朱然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不用担心我，我可以的。那有什么事情，你给我打电话。嗯。赵先生，小飞现在不能激动。你放心吧，谢谢你。这就是命吧，冥冥中注定的。别怕，我在。阿家总监，能聊聊吗 ？OK。现在记者就堵在外面，我想知道一份3年前的财务报表怎么会落到媒体手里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不就想做 ERA 的主编吗？我跟你妈妈是朋友 ，ERA 也是我的心血，你怎么会这么想我？我也不想这么想你。可是财务报表只有公司的高层才能接触得到。是。我是想做 ERA 的主编，但是我绝对不会损害 ERA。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挽回社会舆论，而不是在这里猜忌猜测。对不起，主编，我提醒你一下，现在股票市场有人在恶意收购 ERA 的股票，罗登集团的收购大会2天后举行，你最好打起精神来。这什么时候多了这么多栋楼啊？是啊，多了很多楼。平时我们都没注意，这个城市发展太快了。是啊，快到我们都还没准备好，它就变了另一副模样了。
小飞，我曾经有段失败的婚姻，但直到我意识到，我自己可能会失去你，我才明白，失去你的恐惧远远大于再次踏入婚姻。当我意识到这一点，我才知道我之前有多愚蠢。如果你愿意，我们结婚吧。谢谢你，谢谢你在这个时候还愿意娶我。你都不知道，我等这一天等了多久。我想象过无数个你跟我求婚的场景，甚至连做梦都梦到你跟我求婚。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，可是对不起，我不能答应你，不能嫁给你。因为在这漫长的等待过程中，我心里面已经有了其他人了。在我剩下的生命里，我想要为自己而活，任性一次。请进。总监找我有事吗？是，坐吧。要不要喝点什么？不用麻烦了，我下面还有一些事。总监有什么事吗？没什么事，就是找你聊聊天。总监平时都很忙的，怎么今天有空找我聊天？再忙也可以忙里偷闲嘛。你跟叶荣轩最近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我听说你给他找了一个新助理。总监什么都知道。你这样做是对的。就让那个小姑娘看起来大大咧咧的，但是相处久了还真是挺讨人喜欢的。我给主编找助理只不过想帮主编分担工作。不知道您突然提到周助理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不知道，你是揣着明白装糊涂。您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就先下去了。模特部还有很多事情要忙。你就不怕失去叶荣轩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费尽心机接近叶荣轩，进入伊软，到底想干什么？您这话问的就有点奇怪了。我早就认识荣轩了，也是荣轩让我进的伊软，怎么就成了我费尽心机呢？好吧，那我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。这个人你认识吧？朋友之间喝个咖啡聊聊天怎么了？他可不是普通的朋友，他是娱乐圈最出名的记者。您知道我以前是模特吧？见见记者有什么问题吗？我还真是小看了你啊，董小姐。如果只是见普通朋友，当然没有什么问题，可偏偏就是他曝光了你和叶荣轩的绯闻，真的是很巧合。就是因为他是曝光我们绯闻的人，我才更要找到他，求他高抬贵手啊。董小姐还真是伶牙俐齿，我找人查过你之前的公司，公司并没有辞退你，是你主动辞职的。这能证明什么呢？我做错了事，即使公司没有辞退我，我主动辞职也没有什么问题吧？看来你是不打算承认了。
总监想让我承认什么？承认你故意接近叶荣轩，有意进入伊软，承认你别有用心。总监也曾经跟我父亲共过事，算起来我也算是您的晚辈。不知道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，让您对我怀揣这么大的敌意。看来董小姐还是可以好好聊天的。你父亲董建生3年前也是 ERA 的董事之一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突然离职，而且把所有的股份都转让给了叶家。你这次回来不会正好跟这件事有关吧？您到底想说什么？公司的慈善危机首先爆出的媒体就是曝光你跟叶荣轩绯闻的媒体，正好你这位记者朋友就是这个媒体公司的人，你们一起喝过咖啡，聊过天。还有凭你跟叶荣轩的关系要拿到公司的财务报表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我记得周然曾经举报过你潜回公司偷设计样稿，这几件事分开来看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可全部都集中在你一个人的身上，好像这些巧合就没那么简单了吧？无凭无据，您能证明什么？我证明不了什么。不过，我要是把这些事情都告诉叶荣轩，你猜他会怎么想？你不会的。何以见得？我回来就是为了拿回属于我的东西。我爸死得不明不白，我不过是想讨个公道。你也跟他共过事，我相信你不会阻止我。而且我们可以互惠互利，我可以帮你拿到主编的位置。其实，不要问了。哎，洋洋呢？洋洋他还好吗？还好。他在他妈妈那边。啊，还有啊，他还问你呢。辛苦你了。放松一点吧，很快就会好起来。好起来这种话你就不用说了吧，其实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觉得我并不害怕死亡，我倒是害怕没有真正的活着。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你说。带我离开这里，我不想要被困在这个地方，我不想要时时刻刻被提醒着自己是个将死的病人，我不想在这里走到生命的终点。求求你带我离开这里，我想回家。从小到大呢，我就有一个梦想，就是在意大利的海边开一个精致的餐厅。你说意大利的海真的这么美吗？海水真的是蔚蓝色的吗？这么美丽的地方好像死在那儿都没有遗憾了。